你是叶落蒙空吗？张震创作作品。愿意上去坐会儿吗？我订了一个房间。张震讲故事。欢迎收听由张震创作并讲述的长篇小说《失控》，声音表演小静，群声呈现，张震讲故事工作室。第九集。唐凯送到雅都饭店的客人房间是1217。办完了入住手续，客人去餐厅吃饭，唐凯上楼送客人的皮箱回房间。可是就在唐凯在12楼下了电梯，顺着走廊往里走的时候，他突然在前面看见了一个眼熟的女人的背影。眼熟的原因是那个背影太像夏楚荣的了。但是这并不是问题的关键，关键是在那个疑似夏楚荣的背影旁边还有一个男人的背影。那两个背影正一起朝走廊的深处走着。唐凯极力地在心里告诉自己，不应该吧，怎么可能呢？那绝不会是我老婆。不是，肯定不是。但是紧接着，当前面的一男一女在一个房间门口站下，男的用房卡开了门，和女人脚前脚后的走进去的时候，唐凯看见了女人的侧脸。啊，唐凯惊呆了。他妈的，那不是老婆，是他妈谁呀？唐凯的脑袋轰然一热，这和刚才周雨楼那一热可有一拼。唐凯手中的皮箱掉在了地上，他觉得腿软，非常的软，仿佛五脏六腑全都在瞬间融化成滚热的铁流涌向了大脑，然后那些铁流在凝结成千斤重量之后又压向了他绵软的双腿。愤怒永远都不是懦弱之人的第一情绪。唐凯此刻的第一个反应并不是愤怒，他先是懵着，有那么一阵子他感到仿佛天塌了般的委屈、窝囊、冤、无助。怎么会这样？进而有一星理性的火光猛地在唐凯的脑海中窜了出来。不管怎么样，绝不能让他们真的发生。于是唐凯飞了出去，他几个箭步窜到那房间的门口，疯狂的拳头雨点般落在房门上。门上1218的门牌都要被震掉了。在雨点般的砸门声到来之前，周雨楼和夏楚荣正在忘情的热吻，湿热的舌头盘根错节。周雨楼把手伸进夏楚荣的抹胸，夏楚荣汹涌地褪下了周雨楼的皮带，腾出一只手追根溯源。夏楚荣有这样的激情，骨子里就有，只是阴差阳错之间，激情久久地压抑成了地下的暗流，或者说貌似温顺的野马才刚刚遇到了骁勇的骑士。周雨楼的裤子堆在脚踝上，他拥着夏楚荣步履维艰地向床边挪，然后又喘息着摔上去，重重地压在了夏楚荣身上。
夏楚荣不能自拔地发出了一声魅惑的低吟。周雨楼提臀收腹，刚要给的时候，砸门声就响了。周雨楼的第一个反应是中计了，一个天大的圈套。他把脸扭向房门，听见砸门声如雷轰顶，他又转回脸来，无比诧异地看夏楚荣。然后他飞快地站起身，提裤子，系皮带，掖衣服，动作慌乱，勉强有效。砸门声还在响，夏楚荣也在穿衣服，他更慌乱，因为裤衩横在小腿上忘了提起来，所以他下床的时候跌了一跤，肩膀磕在了沙发椅的扶手上。夏楚荣疼得大叫一声，同时还没忘记提上裤衩。这个举动让周雨楼的心头一惊，一个飞快的念头在他脑海中闪过，夏楚荣并不知情。砸门声还在疯狂地响着，其中多了女服务员的阻拦和询问。周雨楼把夏楚荣扶到沙发椅上，然后他奔到门边向门镜看去。一张陌生的脸，男的变了形，通红。一个服务员在那张脸的旁边说着什么，可是脸毫无反应。砸门声无比巨大的在周雨楼的耳边轰鸣着，仿佛一万个琴键在同时按下。周雨楼咬了咬牙，然后他猛地打开了房门。终于安静了。唐凯站在门口，周雨楼站在门边，夏楚荣坐在屋里。唐凯没看周雨楼，他只是和夏楚荣惊愕的目光对视着。夏楚荣头发凌乱，他的一只手捂着肩膀，那一侧的吊肩向下耷拉着，露出了雪白的一团肉。刚才砸门声响起的时候，夏楚荣的第一个反应是警方来扫黄，进而他又想到了有可能是周雨楼的妻子带人来捉奸。周雨楼把他放到沙发椅上的时候，夏楚荣的肩膀正钻心的疼，他用手去揉，视线和精力全都在肩膀上，所以根本就没想到周雨楼会那么快地把房门打开。夏楚荣是因为突然到来的安静才抬起头的，然后就看见自己的丈夫正满脸通红地站在门外。这太令夏楚荣意外了，有一种做梦般的不真实感。夏楚荣和谭凯对视了片刻，然后赶忙低下头查看身上的衣服。他慌乱地拉起了垂着的吊肩。唐凯在咆哮，唐凯在咆哮。唐凯扑通一声跪在地上，垂下沉重的头，用拳头去砸坚硬的门框。夏楚荣站起身，她想要过去制止丈夫，但终究犹豫着没动。周雨楼马上明白了男人的身份，他想说点什么，又实在不知该如何开口。他刚动了动嘴唇，还没等发出声音，就看见唐凯抬起头，向他投来了刻骨的目光。周雨楼知道会发生什么，他没躲，于是唐凯扑了过来，
于是谭凯的身体如台风过境，于是谭凯的拳头像一颗出膛的炮弹撞上了周雨楼的肚子。太疼了，周雨楼踉跄着后退，倒下的地方刚好是夏楚荣的脚边。夏楚荣惊叫了一声，赶忙蹲下身扶住周雨楼的肩膀。这更激发了谭凯的怒火，他又狂呼着冲了过来。夏楚荣几乎是一边奔跑着一边直起身截住了丈夫，他死死地抱住了谭凯的腰，一边使劲向后拉，一边冲周雨楼高声喊着：走走，快走啊。周雨楼摇晃着站起来，他想过去把那两个人分开，可是刚刚靠前，谭凯的第二枚炮弹又飞了过来。周雨楼的头一歪，血从鼻子里流了出来。你干我老婆，我操你妈了，你干我老婆，你干我老婆，老婆。谭凯喊着就变了声，他哭着想要挣脱夏楚荣。夏楚荣不知从哪儿来的那么大力气，他身体猛地一悠，整个人转了90度，硬是把体重将近他两倍的谭凯给甩了出去。夏楚荣一把抓住周雨楼，指头如铁钳般攥紧周雨楼的胳膊，拼命向门口拽着他。走，走啊！不，你听我说，我给他解释。这是我的家事，不用你管。夏楚荣嘶喊着，眼泪夺眶而出，眼泪融化了抗拒，周雨楼只能后退。谭凯又要过来，他的胳膊如两股旋风在空中飞舞着。夏楚荣奋力地用身体抵住丈夫，同时声嘶力竭地命令着周雨楼：快走，走。终于在周雨楼推到门边的时候，夏楚荣也用完了所有的力气，他奋力地朝周雨楼甩出了最后一句呐喊：挥臂摔上了房门。周雨楼随即听见房门后面传来了夏楚荣嚎啕的哭声。周雨楼没坐电梯，他走步梯下楼，刚走进步行通道的铁门，饭店的保安就从走廊的尽头拐了过来。就这枪，快点。哪个房间啊？那边121吗？到底什么事儿啊？不知道，说有个男的还有个女的，可能是强奸猥亵之类吧，快看看去。走出雅都饭店的时候，周雨楼发现很多人都在看他。周雨楼问迎宾员怎么了，迎宾员小心地告诉他，他的脸上有不少血。周雨楼这才想起来鼻子挨了那男人重重的一拳。周雨楼没再进雅都饭店，他捂着脸在附近找了一家麦当劳，在卫生间里把自己清理干净。他看了看表，觉得离表妹周雨婷下车还有一会儿，就要了一杯可乐打发时间。透过大玻璃，他看着街上涌动的人流，心中一片茫然。这就是周雨楼第一次和夏楚荣见面的情况，结果相当糟糕，但要是跟第二次比起来，就绝对算是完美的收场。周先生您好，我们是富安饭店销售部，关于您的婚礼事项我们还要再跟您确认一下。周主任，您可回来了，院办那边正找您呢，
他们想尽快把校庆演出的节目单定下来。周老师，我们七个同学想跟您约一节小课。楼啊，歌剧院韩指挥他们几个传个局儿，要聊专业汇报的事儿，说什么都想请您过来，您就给安排个时间。已经好几天了，周雨楼像行尸走肉一样活着，表面上看起来他仍然忙碌不停，结婚的事、戏里的事、外面的事、各种事，但实际上他的灵魂完全从肉体抽离。那天蒋丹看中的那款梳妆台被拉回家的时候，蒋丹兴致勃勃地给周雨楼介绍他是如何在一本杂志上发现了这款美式梳妆台的照片，如何惊艳于它的造型，又是如何在家具城和它不期而遇，当时有多兴奋。然后蒋丹让周雨楼猜猜这个梳妆台是用什么木头做的，可是蒋丹一连叫了好几声雨楼，周雨楼都愣着没有反应。蒋丹问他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周雨楼说没有，就是太累了。周雨楼非常矛盾，他不知道自己到底应不应该给夏楚荣打一个电话，或者干脆去看看他。他不是说在一个叫嘉义的美容顾问公司上班吗？很容易查到地址的。身体里的一个声音在不停地告诉周雨楼，现在夏楚荣的日子一定非常不好过。那个男人会对他怎么样？会离婚吗？会大闹吗？会打他吗？那么文弱的女人，他怎么受得了？除了这些担忧之外，周雨楼还对夏楚荣有一种强烈的感激，感激他那天不顾一切地拦住了那个男人，感激他把自己赶出房间时的那种拼死的架势。一个女人只有在倾尽全力地保护一个人的时候，才会有那样的力气，那样的叫喊和那样的眼泪。但同时，另一个声音也一再地坚决地提醒周雨楼，绝对不可以一错再错。回望自己的行为已经非常可笑了，本来是想做一个了结，结果却制造了更大的麻烦。如果再不悬崖勒马，也许会犯下更加不可饶恕的错误。周雨楼反问自己，你以为你的安慰会帮他吗？妇人之仁，那只会使不幸的女人更加不幸。你不能娶她，对吧？那就别再去招惹人家，忘了吧，就当一切都没发生过。大概有五六次吧，周雨楼把掏出来的手机又放了回去。那么，这几天，夏楚荣到底过得怎么样呢？说，encore une fois, tu te trouves là。天堂与地狱之间的距离，只是一次选择。失控。Quand tu me regardes, regarde-moi。